好，因为这个叫无明业相，所以就让我们就是说这个业相呢，就成为变成一个啥？换句话说，也就是说，因为这个无明啊，无明的业相啊，就会产生什么东西啊？下面的一个能见相起来哈、啊，也就是说，本来我们这个怎么解释比较好？看一看，这个能见就是一个。产生了一个叫什么我执的那个主观作用哈、啊，我执的主观啊，也就是说，开始萌生一个念头，本来是统一的，本来是无没有分别的心，就自己在内心里面分成什么东西啊，主观跟什么，主观跟客观啊，主观跟分别成什么东西啊，我跟我所的一个二元对立开始，这样听得懂吗？啊，所以这个叫什么这样？能见相啊，能见相，哎，这样了解吗？分成我跟我所的对待啊，发生一种主观的啊，主观的跟客观的这样的一个分裂出来了。好，那一个主观的我见呢、啊，那个能见呢、啊，是不是就有一个客观的被见的东西啊？那个客观被见的就是什么相？就是境界相。这个境界相就是认识的对象，换句话就指那个六境。用原始佛教的就是什么六尘的意思，六尘的啊，听得懂吗？啊，就说。主观的心自己所认为的那个客观的环境，所以那个能见是，那个能见就已经变成什么对待出来？二元对立。你记得我曾经用三组圣忏的话，世道无难，唯嫌拣择，淡漠爱憎洞然明白，对不对？唯嫌拣择啊，拣择就分成什么东西啊？分别心啊，有二元对立，有我跟我所啊。有你我他的东西，好，这是第三个叫什么？那个境界相就是现象啊，现象。指哪些啊？就指六境，啊，六境就是哪些色身。色身香味什么触法啊，好，分为这个六境啊，在主观的心所现出来的一个啊，事实上是它能是一个虚幻的一个世界嘛，虚幻的 OK。 比方我们第二个叫做梦的人，在梦中有那个梦中的境界，梦中的境啊，其实那是不是假的？是假的啊 OK。这是第三个啊，第三个，换句话说，这个六境其实是我们主观的妄心所显现出来的境界相，妄境界，而不是说真的实在的外界有这个东西。刚才我用的，你在做梦的时候，是不是那个世界都好像好真实啊？你说南柯一梦也好，黄粱一梦也好，是不是好真实啊？那是其实是你的妄心哪一个啊？哪一个？能见相的妄心现出来的妄境，那你会以为说那是真实，事实上这是心内的妄境界，而不是说心外真的有这些境界，听懂吗？听懂吗？好像你在做梦里面的那些情节是不是好真实？事实上真的有那样吗？没有啊，所以是你的心中哈、啊，心中所现出来的一些哈、啊、虚妄的世界啊，并不是说外境怎么样。外境哈、啊，真实有这些，这是第几个境？第几个？第三个啊，好。各位同学，其实我们在看这些，我们这个凡夫看的外境是不是有一些也不真实？
也是不真实。像我们听的声音，我们听到那个声音，真实的声音是不是一种速度，一种空气的流动？但是听到我们的耳朵是那个哈，像我们看那个，我们看东西那个颜色，你看那个太阳是那样的颜色。事实上，你再把它去分析的话，是不是有所谓七种颜色怎么样的啊？但我们众生，我们就是我们现在活很清醒的时候看的世界，也不见得就是真实的世界，是不是？就像类似是这样的一个啊一个皮。OK， 你在洗澡的时候，你泡在浴缸里面，觉得哎，我的脚怎么这么短？有没有？哎，怎么变成这么短？你在那个火车啊，火车那样平行这样子，哎，怎么火车怎么变成这样一个焦点？所以我们这个能见相看出去的那些境界相，自以为说是对的，事实上是怎么样？嗯，是妄心妄念所现的啊，是不对。所以你坐在火车，觉得那个树怎么都跟着在倒退啊？事实上不是，就像人在走路，小孩子讲，哎，那个月亮怎么跟着我走？是不是？所以从一个觉悟的人来看，我们众生所平常的一个心事活动的这些，其实就像我刚才做的那些譬喻。所以我们的六根啊，我们的这些根层的一个我们的认知呢，就是不是天天都在骗我们，是不是啊？所以不要太相信我亲眼看见的，我亲耳听见的啊，亲眼看见亲耳听见会不会错误啊？会错误，所以还要做判断啊，还要判断。我讲一个韩非子的故事给各位听啊。韩非子里面有一个寓言故事非常好，他讲那个春秋战国时代有那个战国啊，有两个小国家，这两个小国家呢哈，有几个小国，有一个国家呢，这个有一个我忘记哪一个县的县长就对了啊。那他的诸侯旁边的一群人一天到晚都说假这个官不好，都不好都不好都不好，这个官应该要把他免职，应该要处罚他。这个诸侯呢，他就想听了嘛，他就派人去暗中调查，哎，这个人很好啊，勤政爱民啊，然后他办的那个他治理的县衙然后县役呢，治基非常好啊，老百姓减税啊，而且这个人国家有难的时候，敌国来偷袭他一张，他把他们赶走啊，他就奇怪，那我身边人为什么天天都说他坏话？他调查结果，哦，他就把这个官找来，如此一讲，说我身边的所有的一些大臣哈，我的太那个时候有没有太监我不知道，反正就是宫中的人，天天在他说你坏话，但是我调查出来你很好啊，所以这个诸侯是不是有个厉害？他会不会倾听、亲耳听的？他不会。所以我后来察觉说，原来是你不会做公关，你没有收买贿赂我身边的人啊，所以虽然他们都说你坏话，但我还是要奖赏你，所以给他一些奖金呢，再把他提升高官。过了一阵子呢，又他身边的人都说某某人非常好非常好多好多好啊，大王你就要提拔他。这个诸侯又去暗中调查，这个人贪官啊，这个人懈怠啊，这个人不管国家的什么，他也把他找来。他说：“我身边你也会做功夫，把我身边人都买通了啊。虽然这样，我是要贬你的官。”韩非子的故事我是简单说了，所以我们有时候不要太相信这个。换句话说，一个各位同学一定要这样哈，就是说做主管也好，不管怎样，多闻缺疑，夫子讲的，多听，不要急着判断啊，一定要听很多家。嗯，特别你们未来都会去发展哈，会很那个，也许做了一方之主。嗯，韩非子这个故事，韩非子有很多很精彩的故事啊，你们可以去坐前面嘛，干嘛？人很可爱，为什么都一定要往后退哈？很多职位都是前面没人坐，然后先从后面坐起。韩非子还有一个故事，也是我很喜欢的故事。这个刚才那个故事就是叫我们不要太对我们的六根所那个哈，就是说能见相的东西哈，能见或境界相的东西要做，有时候要去做一些审慎的判断啊。
不要急着啪，人家讲你怎样，你听到什么或看到什么，马上就很冲动的去做。所以有些事情是要踩刹车啊，啊，要踩刹车。这个诸侯就很好，他会去这个故事会去判断哈，啊。这个故事其实给我个人在做一些事，我就会很警惕。所以某人来跟我说什么，我不会马上，我不是说怀疑哈，啊，我不会马上就去付诸行动，去采信啊。至少我要去，意思说你不可以缺席被判断，缺席审判嘛。你听原告要不要听听被告啊？要不要？我们都是只听原告，都不听被告哈，啊，然后就缺席裁判，那个人就被冤枉啊，就判刑了。嗯，尤其我们越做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你要去做一个决策的时候，越要审慎。韩惠子还有一个故事，我要贡献给各位，这个故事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他都教你怎么做主管，啊，哦，其实那个主管也是管心嘛，是吧？韩惠子还有一则故事，就是说有一条街的街头啊，跟街尾啊，卖了两家都在卖豆腐堡。豆腐堡美国人比较知道了哈，哦，台湾人不知道什么叫豆腐堡的，反正就卖豆腐店哈，哦，豆浆啊，永和豆浆嘛哈，哦。然后那个贾家呢，东西又好吃又便宜。又干净，老板又亲切，但是奇怪，就门可罗雀，没有人要来，奇怪呢。那个街尾那个地点也不好，价钱也不是特别便宜。那个老板呢，也怎么样，活力拉撒，就是说马马虎虎这样子哈，卫生也是马马虎虎的。但是嚯，哦，门庭若市的，中国成语还真好哈，所以怎么能不用成语呢啊？这个有一天呢，终于有人上门到了贾家去吃豆浆啊，老板很殷勤的招待这个人，然后就小心翼翼，满脸笑，就问他说：“你觉得我家的东西好不好吃？好吃啊，价钱呢很好啊，很公道啊，我招待呢亲切嘛，很亲切啊。那为什么我这个客人怎么这么少呢？”他说：“看在你今天对我这么亲切，我告诉你好了哈。哦”那个客人就跟他说：“因为你家什么都好。”他说：“你知道吗？”我们客人要来你家吃豆浆的时候，你家门口蹲了两只恶犬，所以我们客人来的时候，怎么样啊？大家都不敢进来。换句话说，你家的东西啊，你产品非常好，但是，但是你下面的人作威作福哦，或是那个，啊，就会是把很多好的人才、好的顾客是不是都挡在外面呐，啊？所以。越在做一些大事情的人，就越不能被下面蒙蔽，啊，不能被蒙蔽。所以很多是不是都被恶犬挡住？所以写一个叫"加油，加油恶犬"啊，嗯，我觉得有些中国有些古人的智慧啊，那真的都是人生智慧啊。你不要去看他们去讲那些中国哲学的哲理啊，太深奥的话，起码你从那些寓言故事。就是他们这些人不晓得头脑不知道是怎么样哈，所以寓言文学一直都是这个中国的古典文化里面呢非常非常丰富的那个哈，所以这里就说讲我们这个起心动念有时候你的六根会不会骗你，会让你这个判断哦，判断错误。那这第几个啦？这三个哈，这三个是一个很细很细的啊。比较细的，所以这个叫做乌赖耶识的业转现怎么样？三细哈，业转啊现，叫业哈，叫业转现哈，业转现三个什么？很乌赖耶识的，待会我们会讲到那个后面的五义的时候哈，五义把那个意识分为这个啊。好，那后面要分这个分成六个粗的啊，六个粗的。
第一个叫做志向哈，志向呢，刚刚看的这个地方就说，一前面的那三个东西，就说你啊，你的一个心事起的一个活动哈，然后不知道说那个是自己心中的那个妄事所起的，就执着外界这个是实在的，然后就加上自己主观的判断，呈现一些喜欢跟不喜欢的，换句话说，就起一个什么分别哈，分别自心啊。喜欢的，所以其实这个志向的志啊，就是一个好恶分别啊，讨厌跟什么啊，讨厌跟喜欢的啊，就是呈现爱什么爱与啊爱与不爱的哈、啊，所以那个我刚刚写的黑板叫做什么会属或者叫自属哈、啊，会属。这个会不是我们平常讲的，不是平常我们讲的那个智慧的会哈、啊，而是说。决定好恶的那个什么那个分别跟判断啊，会数啊。我们会讨厌这个，会喜欢这个，就是哪一个在作怪？就是哈，所以你就会在这个那个善道的时候，善法上面分别有些可爱法，或是叫什么不可爱法哈，不可爱法哈，像类似这个哈，所以这是一个啥？就是说分别一些，各位同学，我们看看，我们很多的一些兴趣啊，是不是很先天的？是不是很先天的？很强烈的主观，对不对？非常强烈的主观哈，有时候依每一个人的性格的不同哈，像有的人为什么就很喜欢经济，有的人就很偏向人文科学去哈，有的人就他就喜欢这一类型的东西，人啊、物啦、啊、事啊哈，没来由的。那有些是不是有些是后天这里慢慢就出来？有些是不是从先天带来的，很早很早无始以来所带来的，那就是哪一个东西啊？哪一个？那个志向啊、哦，其实就是这个志向。哎 ，OK， 我不是常讲吗？我们吃东西挑来挑去，就是那几样哈、哦。就像我买书买来买去，爱买的书就是那一类的。然后那个书可以买三本啊、哦，然后不会看的就是不会看的啊、哦，听音乐也是一样是吧？那个金重属院金铃枪的那一种就听不来的啊、哦，那有人就听那个的，有人就爱听那个京剧评剧啊，那慢慢一个字唱了15分钟的啊，哦、那不喜欢的说这干嘛呀？哼哼哈哈的，哎，对不对？这都是哪一个事？哪一个志向啊、哦？分每一个人的一个兴趣。嗜好，我们在讲那个财性有没有？财性哈，哎，魏晋讲财性，其实就是哪一个、啊？就是这个啊、哦，这个志向。像有的人买衣服一定是买这个桃红色的啊、哦，有人就是爱穿黑白配啊、哦，是吧？什么都是黑的白的啊、哦，穿着白上衣、黑裙子，鞋子也是黑白配啊。哦那你说这有什么那个没来由？有的人就爱吃辣，有人就是爱吃酸啊！哎，他就是什么？这就是哪一个 啊？我就是喜欢这种人啊！所以近朱者赤，近墨者黑的，就是哪一个志向的志。所以那个志是分别的，其实用那个知还比较好一点哈，知啊哈、啊，比较那个好。那么这个。那这个啥、啊，那个元晓啊，就把这个志向啊变成第几世啊，变立他为第七世哈、哦，其实不是的哈、哦。好，下面的这个啥、啊，叫做相续世哈、哦，相续世是怎么样？是就是我们那个起的这个念头，然后又怎又滋润哈、哦，又润身，然后呢相续不断，相续不断的哈、哦，这叫什么？叫做相续的，也就是说，我们对这个志向所升起的一个好恶爱憎的一个分别啊，对喜欢的对象啊，或是顺
顺利的情境就感到很快乐，对讨厌的哈、哦、或不喜欢的人，是不是常常感到痛苦？那这个就会是不是就这个讲相续不断哈、哦，相续不断哈、哦，不苦即乐，不乐即苦，就相续的一个在主观上哈、哦，就是说不断的对他强调，是不是啊、哦？相续性不就没有放掉这样哈、哦、各位同学，那个相续不断，有没有看看那个马戏团？马戏团弄那个火星球，不是火星那个火把有没有？这样转的有没有？有没有？其实只有一把火把，对不对？有没有？他把它这样哇、哦，一直转，一直转。我们的心思其实就像那个，看起来像那个，它是连续不断的旋转啊、哦。所以我们的念头是前念生，前念灭，前念灭掉，后面的呀。后念再生、哦、一直这样子的、哦、所以说刹那生刹那灭刹那生，连续不断的心绪心相心念也是这个样子，像那个星星啊、哦、星星也好、哦、星星之火那个火轮、叫什么相续、哦、相续、这样可以吗？相续呢有两个含义、哦、一个叫做什么，一个叫做起惑、哦、一个还叫什么润叶啊，润就滋润它，滋润前面的啊、哦，所以起，所以因为相续，所以我们会有时候很久的事情，是不是？哎、欸，又回忆起来了，是不是？啊、哦，哎、欸，很久以前的事就会又回忆起来，是不是？就也就会说会把过去的经验用这个记忆的方式，是不是又积压下去啊？啊、哦，所以就后念怎么样？滋润的啊，滋润的前面的啊，就这样子啊，互相那个，想了解吗？好、哦，相续的啊 ，OK， 这是第几啊？第二的啊，那这个当然就会招什么东西啊？会种啊，会种苦跟乐的那个啊。像我各位同学，我们自己在走暗路的时候，根本有没有认识清楚啊？你自己就会，你不信说叫你去蒙阿波走一下，坟墓啊，去坟墓走一下哈。有的人说打赌，你有没有那个胆子？千万不要去玩那些哈，因为人家既然敢跟你打赌说你怕不怕去坟墓，一定会去装鬼吓你，是不是？是吧？他就要测试你嘛，不然怎么知道你敢不敢走？那个人一定是躲在暗夜的哈、哦。那首先他会叫你玩这个，他就会首先，你自己首先一定会弄一个很恐怖的情境，是不是？你自己自己就在那什么念头啊？啊，自己在前面那边就是境界像，是不是就会去创造一些恐怖的那个啊、哦？是不是啊、哦？然后就自以为是去分辨出来，然后就。没搞清楚就会自己就马上讲，就是说自己很多的一些过去恐怖的经验，是不是连续加，好像加添油加醋了，就有一种恐怖的一些苦乐的哈、哦、影像就会出现，是不是？我曾经在南华上课的时候，曾经播一个影片给学生看啊、哦我看那个下次这里美国有没有，就是有一个香港人拍了一部电影叫做《见鬼》这个片子。啊，很有意思。我觉得那个人拍那部戏的人，可能那个导演或编剧一定懂唯识学啊。那其实那个电影一点都没有看到鬼的形象，那他就营造了让你自己去想象，什么像？自以为的能见像，创造出很多的什么境界像，然后就分布出一些，不只是爱憎，甚至就是讨厌的嘛，对不对？恐怖这些都是不喜欢的、啊、你比方说他。那个人去换了一个眼角膜之后，我讲了之后，你们以后都不敢坐电梯啊。他后来进电梯的，因为他的眼睛会看一些奇奇怪怪的世界，他就看到电梯不是三面镜子吗？他一进去就发现电梯的角落有一个老伯，帽子这样子，然后他怎样，脚是怎样啊，浮起来的哈、哦。各位，如果那个影像、那个电影照出来是可以看得出脸孔，可怕不可怕？就不可怕嘛。所以看不见的是不是更可怕？
可怕不可怕？就你是不是自己就去自以为的一些能见相去创造一些妄界境界相，对不对啊？然后他就看那个老伯就从那个角落，像我，比方我是那个主角，我站在前面，我就呀呢，我就从那个镜子看那个老伯这样，就他脚就浮起来嘛，然后一直往我靠近这样，他吓死了哦，就赶快压那个电梯，结果他要从八楼是不是？八楼啊，他就得压到第六，来不及，那个还不跳到八楼，他就赶快第六楼就跑出去了。跑出去，因为他们那栋楼里面有一个小男生，因为成绩单丢掉，老师就处罚他，所以他就从那个他们的楼嘣，就跳楼自杀。所以呢，这个女孩子就常常在那个楼里面。香港人不是都在门口都有一个小的土地公吗？拜那个土地神啊。常常看到一个小男生，姐姐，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成绩单啊？结果他从那个电梯这样闯出来的时候，有没有？他躲过这个老伯，对不对？一个看不见的一个，嘿。然后他一打开门的时候，那个小孩子说：“姐姐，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成绩单？”其实那个小孩子的脸我们是看得清楚的，哦。所以其实那个电影那是不是都是虚假的？是不是都虚假的？都是幻嘛，都不真实，都是虚妄。但是我们人在看电影，我们是不是就跳到那个情境去啊？你就自己干嘛啊？自己就去营造那个哈。我放那个影片的时候，大学部的学生都啊大叫，嗯，这样看的哈。研究所的学生了不起，他都这样看，还是大孩子哈。大孩子还是比较的，比较沉稳。我就叫他们去讨论，啊。所以他其实，他那个后面有一些，他其实我觉得那部电影其实是在讲什么？他讲为师啊，讲为师。因为最后那个他查出他的眼睛的眼角膜为什么会有这种看到这些好像阴阳眼的，看到第几度空间的。后来他知道是一个女孩子啊，一个泰国的女生，从那里移植过来，就是说眼角膜移植。而那个女孩子就在有一天的晚上三点钟就上吊自杀哈。所以他的眼睛就会看到一些，那个电风扇啊啊啊的哈，然后就看到有乌鸦呱呱呱，因为看到那个医院的情形，那是那女孩被救的时候，被抢救。然后呢，那女孩后来她要解开这个套，解套啊，然后她就那天晚上她就投身她自己变成那个小女，这个母亲就不能原谅这个泰国的女孩，她的女儿说。怎么我们母子母女这样子辛苦度过来，你怎么后来自己自杀了，就不能原谅。所以这个亡魂，这个自杀的泰国女孩就每天哦，各位同学注意听，每天三点一定要重复吊上吊一次，每天在那边。我来也是有没有走，每天上吊，每天做一个动作踢，把椅子踢倒，每天那个。所以能不能自杀呀？我觉得这部电影对这个爱自杀的民族哈。有没有一点警惕作用？所以他后来就变成，他那天就回到泰国啊，他变成好像是那个女孩子，他就三点的时候他就要做那个动作啊，然后就楼下的妈妈就不忍心，终于解开那个套，就把他那个女儿这样抱下来，听懂吗？这个女儿就真的这样，泰国的女孩就怎样啊？就怎样？就解脱了。所以这也给我们讲，我们的亲人呐、啊，我们活着的时候有一些什么，是不是要赶快解套？要不要解套？你要让那个亡者都不能那个哈。那部电影我其实你不要从那个电影的那些哈那个，我觉得很有启发作用哈。虽然有一点，他其实都没有看到什么鬼魅魍魉的脸孔，他那个导演很厉害，他就给你一片模糊黑暗哈，让你去干嘛？去想象啊，去想象，嗯。所以看不见是不是更恐怖？看得见怎么样啊？看不见，看不见你那个想象的翅膀，就会拼死啊！你自己是不是会去很多的创意出来？自以为是的什么？自以为是的哈，造出很多的妄境界，然后以为那是怎样啊？那是真实的。看完那部电影，有些学生都不敢坐电梯啊。莫名其妙，其实有没有怎样？我就这样，我每次一进去一看，没找到。我越是我这种性格，就是说我越是怎么样，没搞清楚了，我就越把它看清楚，那你就不会怕了嘛，对不对？
那有很多人那个长廊就不敢走，因为那个怕会不会碰到姐姐我的成绩单。那其实我们学佛的人，看这种影片之后，我说真实的人生碰到的时候，你其实有一些关，你用什么关？因缘关，因缘关哈。也许你真的是有那一道众生，他因为他跟你的因缘，他也许需要你。还有什么关呢、啊？慈悲关嘛，啊、哦，你慈悲关啊、哦，他也许真的需要你帮忙哦，你就不会怕了嘛。像我的父亲，他用这个土葬的，所以我们去他宜兰我的家乡那个公墓啊，把那个骨头啊捡起来的，我们闽南话叫 Q 滚啊、哦，重新那个，那再做成哦。我觉得我们全家去，整个公墓都没有人，只有我们这一家呀。我假如以前没有学佛的话，会不会很又有起毛的？不会啊。哦，我就在这念往生咒的时候，就是观想，观想这附近有缘无缘众生怎么样？嗯，通通来领受功德啊、哦！所以佛法的一个了不起，它会不会让你？你看，它会把这个会不会转？让你那个哈、哦？我们以前我们一个寺院在高雄市叫做寿山寺，我们寿山寺的五楼有一个纳骨堂哈。哦，就很多人就会有些往生人就会拿他的骨灰来。我们有一个法师哦，他每天四点下午四五点他就会上去送地藏经跟那些人结缘。然后那个很奇怪哦，今天明天有人要进塔，就是有人要进来了，你们信吗？这非常有意思，就有人要有新的去世的人要进来，那个骨灰瓮哦这么多的一个一个就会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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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我们那个法师就拿进来啊，知道了，明天有人要进来了，不要吵这样。但是你没有一点定力，怕不怕呀？他就拿金鳌掌说，好了，不要吵了，知道了。哎，这些第几道众生他们是不是很有规矩，非常礼让？就说要怎样，有人要进来，是不是要让一点位置啊？他说他们自己会动，自己会去爬。那个鼓那个瓮就会让叽里咕噜叽里咕噜自己动哦。啊，那个法师也很有调度，好了，晓得了，哎，就这样，哎，别吵，就这样。所以其实有时候那一道众生其实也不是那么可怕的哈、哦。我现在我只是讲说，我们会自己在这些哈、哦，自己就说那个念头那个恐怖的或者怎么样，就是自己相信去一直去营造哈、哦，这个前念后念一直加哈、哦。那懂这些真相之后，你在生活里面你其实看你就不会那么。那个什么讨厌啦、啊、厌离啦、啊、或者什么那个爱着就不会那么样强烈、哦、把真相搞清楚。好，休息10分钟好不好、哦嗯